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讲那个时间啊，在旧版呢，旧版它只有一个计时器，然后那个计时器它是一开始就一直往上数啊，你只能用那个计时器跟等待秒数去做处理，那所以它那时候是没有办法就是知道说现在是几点几分啊，几月几号。可是现在呢，它多了2.0版新增的这些积木啊，它可以算时间，还有目前的你看年月日时分秒它都可以侦测到啊，所以这样子就很方便我们做一些跟时间有关系的专题啊。好，举例来说，我们如果要做一个时钟啊，那个传统的时钟，那我们就先准备一支秒针啊。好，先把小猫删了。好，找一个，好，用这个就好了。好，然后呢，它的造型哈，我们要做一点处理哈，就是我只要一个了哈，其他的不管它，反正我不切换外观也不会用到，或者你把它删掉都可以哈。那假设这个是秒针好了哈，假设这是秒针，那我们在秒针在旋转的时候啊，你要记得哈，刚刚讲这个造型中心，它在旋转的时候，它会以这里为中心做旋转，所以如果你要改的话，好，我们现在是要在根部的地方嘛，所以你要顶一下后面。好，它到时候转的时候就会以这里为圆心来做旋转。好，这个动作就千万不要忘记。好，然后呢，回到程式哈，我既然可以侦测到现在的时间，好，那比如说我要侦测现在是几秒钟，好，那你如果想看到现在几秒钟，就刚刚一样哈，我们可以做一个变数。好，如果你不想看到就不用做了哈，然后把这个变数的值呢，就设定为现在的秒。然后一直重复的做，啊，当你按绿起之后，这边是现在电脑的秒数，啊，跟你的电脑的时钟是会一模一样的哈。好，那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值，那这个角度怎么做呢？哈，我们先看一下哈。通常啊，我们在这个程式的动作这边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面向什么方向的角度。好，你可以看到面向上是零度，对不对？面向上是零度，好，所以往右边就是慢慢加到90度，所以这个方向是90度。所以如果我们一开始希望它是往零度的，我就把造型再调整一下，让它转到面向上。好，这是最简单的方式，好，不用做那个加加减减的动作。没关系，再确认一下中心位置。好，那这个就是面向上哦，哈。所以当我们用面向什么角度的时候，我随便打一个度数哈，比如说30度，我点两下，好，不好意思哈，刚刚我们应该把它面向右边，好，转回来。好，这时候有时候哈会有点错乱。所以现在呢，好，它的正常应该是面向右边的哈，面向右边。好，那我如果面向30度，就是现在这个方向，然后面向60度，好，我们先检查一下，就是这个方向。好，刚刚中心点又跑掉了哈，记得啊，不好意思，中心点定一下。好，那如果面向90度呢？90度，啊，应该就是朝向正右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样确定没问题之后，等一下呢，好，因为我们要用我们的秒数来算角度，各位，转一圈是360度，对不对？转一圈360度，那我们秒呢，有总共一分有60秒，所以呢，我们每一秒要转几度？是不是6度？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让它面向那个角度，啊，角度呢就是每一秒乘以6，所以我就秒乘以6。乘以六哈，所以现在如果是15秒，15秒乘以6就是90度，所以它会面向90度嘛哈，好，把它塞进去，好，那程式差不多了，就这样子，让它一直重复朝向这个方向，啊，这样就做完了，来，怎么样？好，把它拉近一点，各位看一下，啊，这就是你秒针，
哦，就这样那么简单。那同样的道理，你去做分针做时针啊，但是那个分针跟时针角度可能跟这里不一样，你要算一下。好啊，你就用那个目前的分跟秒应该是一样的，但是时不一样。时是12小时嘛，360度除以12小时，所以每一小时应该走几度？好，来各位自己算了哈。那所以你就增加一个时针，一个分针，然后角度，程式跟这个一模一样，只是这边不一样。好，各位可以试试看。然后你可以再上网哈，找一下那个图片，时钟哈。好，不知道这边有没有钟面，刚好有，可是上面有字，刚好。可是字要你把它处理掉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就下载 PNG 吧。好，那我把中面放在舞台区。这个时钟就进来了哈，好，然后我们回到角色这边，那时钟哈，你的圆心的定位哈，我们先停止程式哈，我把它抓过来，放在你确定大概是这个位置哈，然后点两下，它就会显示现在的位置，对，好，所以它的位置是这里，好，所以这是一开始定位的点，所以你就一开始摆在这里或摆在这里都可以。我们就让它定位到这里，所以不管你这刚开始怎么，你移到哪里去，你只要一开始它就跑到那边去，好，这样就能够对大家都对准那个时间。那你再把背景的这个秒，时针处理掉就好了，好，这是用画图的方式把它处理掉。来，各位试一下，好，这是抓系统时间的部分。